我是姐姐。我是妹妹小桃。我是琪琪。我是小花。一起惊喜猜猜乐！就快下飞机了，宝贝们已经在沙滩上等着我呢。警报！警报！机体受损，紧急迫降。谢天谢地，幸好安全着陆了。不过飞机需要修一修。我是小小修理工，哪要维修往哪冲，飞机就交给我吧。这里 OK， 这里没问题了。还有这里，搞定！太感谢了！再见，一路顺风！妈妈！哎，我的宝贝，我跟你讲啊，刚才……妈妈，先别说这些了，小桃被困在海上了。啊？救救我呀！这是怎么回事？蓝鲸载着小桃在海里玩，忘记把它载回来了。然后小船坏了，我也没办法过去接它。这可怎么办呀？这么远，我们也游不过去啊！交给小小修理工吧。搞定！我这就去把妹妹接回来。修理工姐姐，谢谢你！哈哈，小小修理不在话下，所有麻烦我都不怕。再见。